这嗓子里呼一口言痰咳不出来，极为特效。来，我们先说这一组穴位的定位，看啊，你把这个拇指的这个桡侧面，你把它看成一条直线，是不是确实一条直线？然后从指根这儿画一条平行线下来，然后从指根下1寸冲子，再下1寸冲线。我们扎针的时候，直刺进针8分到1.2寸。首先第一点，来，你看冲子冲线这一组穴位在哪个经络上？肺经。肺经。好，首先第一点，根据经络所过，主治所及，不是肺经上的穴位吗？啊，治疗肺炎、感冒、咳嗽、气喘、发烧。感冒、咳嗽、气喘、发烧、哮喘、支气管炎、痰稠不易咳出，这嗓子里呼一口言痰咳不出来啊。中医里有一句话叫做“肺主胸背”，听过这句话没？这句话的意思呢，就是凡是能调补肺气的穴位，都可以治疗前胸和后背的疼痛，这个就叫肺主胸背。所以第二点，根据肺主胸背治疗胸疼、背疼，尤其是膏肓穴处的疼痛，极为特效。然后再一点，两穴合用治疗落枕引起的颈肩背疼，特效。配承浆效果更佳。承浆在这个里头属于牵引针，而且承浆本身是不是也治疗颈椎疼？啊，承浆治疗颈椎疼的原理就是前后对应，然后特别严重呢，加上泻患侧的斥责，特别严重的啊。